好，紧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第八题哈，尺规作图的第八题，这个角平分线作图。那角平分线作图啊，在这个范围里面也是相当基本而且重要的一个作图哈。啊，我们怎么去把做这个角平分线呢？哈，什么叫角平分线？哈，我首先先简单帮大家把概念分析一下哈。什么叫角平分就是线呢？就是一个角里面啊，会有一条线通过它的角顶。而且把这个角啊给平分成两个一样大的角，那这一条红色的线呢，我们就叫它角平分线或者分角线。那怎么去把这一条红色的线给做出来呢？大家都知道嘛，两点决定一直线。那这一条角平分线，我们非常确定的就是说它一定会通过角顶，所以我们只要再去找到一个点，然后把它跟角顶连接起来，那就可以知道角平分线长成什么样的。那问题是这个点我们要怎么找？那我们实际在画图的时候啊，我们大概都是以这个顶点为圆心，适当长度为半径画弧。那这个时候这个弧会跟这两个边啊会有交点。那我们为什么要这样画呢？因为这个边就会等于这一段，因为它是用同一个半径下去画弧的嘛，所以这两段就会一样长了。那紧接下来我得到两个顶点哦，一个是上面的这一个是蓝色的点。跟底下这个蓝色的点，这两个是交点，我再分别以这两个交点呢，然后为圆心，适当长度为半径画弧，那第一个弧可能在这里，第二个弧可能在这里，就会得到一个两弧的交点。那这两个弧的交点有什么特别之处呢？就是如果我们把这两个弧的交点跟这个蓝色的点连接起来的话，这两段会一样长，因为它是用同样长度的半径下去画弧的，所以这两段也会一样长。所以这个三角形啊，黄边就会等于黄边，蓝边就会绿边就会等于绿边，然后这个红边就会等于红边，所以这两个三角形就会全等，那这两个角就一样大，那因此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是分角线，所以我只要把这个交点跟这个顶点给连接起来，那这一条就是角平分线哈、哦，这大概是概念上哈、哦，那我们就实际来画图画看看哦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把圆规搬出来，好。对准这个针尖的地方，对准 A 啦齁。以 A 为圆心，然后适当长度为半径，画弧。好，那你应该可以很清楚的观察到说，它跟这个圆啊，会有两个，会跟这个两边啊，会有两个焦点。好，这时候我们把圆规拿开齁，这两个焦点。我给它取个名字好了，一个叫 P, 一个叫 Q。用黄色的笔来写，一个叫做 P, 一个在 Q, 那我再分别以 PQ 为圆心，然后适当长度为半径下去画弧、哦、首先我先来以 P 为圆心，好，一样针尖对准 P 点，然后适当长度为半径，我们来画弧、哦、好，再来换成以 Q 点，然后一样相同的长度啦齁、哦，相同的长度为半径，然后画弧。好，这个时候啊，它会有两个交点，会有一个交点。你看，就交在这里哈、哦。那紧接下来，我们就把这个连接起来哈、哦。所以我们就把直尺拿出来，然后嘞，把它放平，放斜斜的。要同时通过这个交点跟 A 啦哈、哦，要稍微对齐一下。A 在这里。好，差不多是这样齁，然后我们就把它连接起来，这一条呢就是它的角平分线了、哦、那这样角平分线作图就完成了啦齁。好，直尺摆平，这样这个就是它的角平分线作图了，角平分线我们就完成了。好，紧接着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来看一下齁、哦、这个作图的过程我们要怎么去写它。首先第一步啊，我们呢第一步、哦、是以 A 为圆心，然后呢适当长度为半径，适当长度为半径，然后我们就画弧，然后会交呢角 A 的两边，
于 P 跟 Q 两点。紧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以 P 跟 Q 为圆心，好，然后适当长度为半径。那这里的适当长度齁，基本上它就是至少要大于二分之一 PQ， 要不然它是不会有交点的，这两个弧不会有交点的齁。然后画弧，那这两个弧勒会交于，好，给它取名叫 R 好了， R 点。好，然后第三步，好，第三步啊，我们连接线端 AR， 那么线端 AR 就是我们连出来的线端 AR， 即为所求，就是它的角平分线，哦，这样就可以做完了，哦，这就是角平分线作图。那相信同学们应该可以理解了，哦，我再重述一下步骤了，哦，以 A 为圆心，然后适当长度为半径，画弧以后会交这个角 A 的两边与 PQ 两点，然后我们再分别以 PQ 为圆心，那适当长度为半径画弧，那两弧会相交一个 R 点，那把这个 AR 连接起来，就是它要做的角平分线了，哦，这大概就是角平分线作图的具体概念。